大家好，这里是关庙哦，看一下那边哦，那边就是我们的博山哦，直接下来就直接到这边了哦，关庙下来马上就到了哦，这边风景还不错，出门就有全脸哦，你看这个地方多好啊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来这边做一套全路过滤哦，加上冷水哦，楼上大概就是这样做了，一进一出哦，然后直接到楼下去哦，楼上大概就是这样子，那我们等一下再来看楼下。好，楼上分享先到这边。好，楼上啊，楼下坐下来就是这样子哦，我们从上面下来，好，来关压力表。缩小。OK， 好，今天关庙后天分享，好，就到这边，好，谢谢大家。